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邪皇的篮球世界，带你每天了解最新、最有趣的 NBA 事件。每年到了夏天，自由市场的日子里，只要迎来合同年或者是即将合同到期的超级巨星，都能够收获一些让人瞠目结舌的大合同。随着库里、小卡等人续约后，如今 MVP 球员的恩比德也同样迎来了续约。在今天，恩比德以4年1.96亿美元进行续约，直到22到23赛季结束后才到期。合同的详情为23到24赛季4373万美元，24到25赛季4723万美元，25到26赛季5072万美元，26到27赛季5422万美元。其中26-27年为球员选项，届时恩比德32岁，可以选择跳出合同成为完全自由球员。加上这份提前续约合同，恩比德从新赛季直到26到27赛季结束，一共能拿到2.61亿美元。不过这份合同却是由恩比德自己亲自谈的。根据76人记者 Rich Hoffman 报道，以 NBA 的标准来看，恩比德签订的这份合同的过程是独一无二的，因为他在赛季结束后和 CAA 经纪公司终止合作，目前还没有经纪人。多位消息人士透露，在恩比德亲自和76人谈判这笔合同时，经纪人伯尼里就曾合同给恩比德提供了建议。里是巴特勒的经纪人，恩比德和这位前队友仍然关系密切。另外，恩比德的合同包括最后1年的球员选项，且没有和伤病相关的条款。上赛季常规赛，恩比德场均可以拿下 28.5 分、10.6篮板、2.8助攻、1抢断、1.4盖帽，投篮命中率 51.3%， 三分命中率 37.7%， 还率队轰出了常规赛排名第1的战绩。在过去的5个赛季里，恩比德有4个赛季均入选全明星。无论如何，他将会是盘踞未来5到8年内线霸主地位的角色。留下他就意味着数字人会多出来一份冲冠的资本，并保底儿球队的常规赛下限。签下这份合同之后，大帝的顶薪续约合同均薪达到4900万美元，也就是说，按照递增的惯例，恩比德的年薪肯定会达到5000万美元以上。这样一来 ，NBA 里面中锋就只有戈贝尔和恩比德能够拿下5000万合同了。但另一方面来讲，76人的薪资空间也很可观。按照哈里斯、西蒙斯和恩比德3个人的最高工资来计算，他们3个人加起来的年薪就达到了 1.29 亿美元。也就是说，未来无论薪资空间如何变化，仅仅这3人就基本锁死了76人队的薪资空间。所以恩比德的续约变相也加快了西蒙斯离队的进程。不过西蒙斯本就有着同球队老死不相往来的意思，这更加坚定了费城交易他的决心。西蒙斯是不着急了，人家想躺平就躺平，不过他的经纪人里奇保罗可忙活坏了。根据露天看台透露，里奇保罗今夏已经在绞尽脑汁轮番与各支球队交流，为西蒙斯找到一个合适的归宿。此前一直传出森林狼、国王、骑士、勇士、马刺等球队都有可能成为西蒙斯的下家，但数字人希望当初火箭队交易那样得到哈登式的回报。这种打家劫舍式的交易吓退了不少接盘侠，多少有点拿西蒙斯当詹姆斯了。不过提到潜在下家森林狼，咱们不得不引出另外一名主角贝弗利，也就是咱今天要说到的第2笔交易。黑贝最近在疯狂收割流量，前天快船将贝弗利交易到灰熊，灰熊又将贝弗利交易到森林狼，森林狼很有信心能够将贝弗利加入交易谈话，从而得到贝弗利。不过目前来看，森林狼除了爱德华兹比较具备交易价值之外，其他人想要换到西蒙斯确实有点困难，所以76人最完美的交易对象还是勇士队。过去2个星期对于贝弗利来说有点艰难，我们都知道贝弗利是一个100%投入球队，能给球队带来激情与能量的球员，哪怕是休赛期，贝弗利都在关心球队的动向，他是这些年快船文化非常重要的一部分。在今年休赛期，快船有很多球员面临续约问题，在季后赛立下汗马功劳的雷吉·吉克逊就是其中之一。8月6号，名记 WJ 爆出雷吉计划2年2200万续约快船后，贝弗利第一时间转发报道，并写道：欢迎回归。
然而，雷吉回归球队后，贝弗利却成了球队的弃子。快船不愿在朗纳德缺席大部分赛季，球队争冠实力大减的情况下，仍负担1.25亿的高额奢侈税，最终将贝弗利、隆多、奥图鲁交易至灰熊，换来了布莱德索。通过这笔交易，快船省了3000万的奢侈税，还创造出了830万美元的交易特例。交易被报道出来后，贝弗利并没有对快船心生怨念，而是对快船表达了感谢。感谢球队这些年能够让他做自己。此外，贝弗利还拥抱了新东家灰熊，在推特上发表了象征灰熊文化的魔力和绞杀。老实说，贝弗利的个性与球风与灰熊队的球队气质非常契合。然而，还未等贝弗利与灰熊的美好憧憬中醒来，他就再次被交易了。据名记 WJ 最新报道，灰熊将贝弗利交易至森林狼，得到卡尔夫和胡安·埃尔南格麦斯。对此，贝弗利依旧表现得很职业，转发自己的交易报道，并写道：“非常兴奋，让我们一起加油。”不过，让人担忧的是，贝弗利这次表忠恐再次错付，因为森林狼可能并非贝弗利的终点站。据 Athletic 记者 John 的报道，贝弗利在季后赛的作用很有可能让他成为森林狼追求西蒙斯的筹码。贝弗利的防守以及拉开空间的能力，能够给76人提供非常大的帮助，作用远胜卡尔夫和胡安·埃尔南格麦斯。好家伙，贝弗利这赛季是啥都没看，不是在搬家，就是在搬家的路上。相比较恩比德大合同在手，西蒙斯的以不变应万变，贝弗利这灰溜溜的身影确实有点让人略感心酸了。黑贝说：“给我个痛快吧，搞定了，发个定位给我就可以了。”在今天 ，NBA 官方公布了新赛季首周赛程和直播计划。揭幕战是在北京时间10月20号正式打响。揭幕战有2场对决。早晨7点30分，雄鹿主场迎战篮网。过去一个赛季，雄鹿拿到了总冠军，篮网是唯一一支可以和他们耗到第7场的球队。此外，雄鹿击败篮网的方式也很难让人信服。从赛后裁判报告到一些吹罚，再到欧文被垫脚。对于篮网来说，这是一个复仇的好机会。10点整，湖人主场对阵勇士。此外，在前一周的赛程计划中，像掘金对阵太阳、独行侠对阵老鹰、太阳对阵湖人、篮网对阵76人等重量级对决连续上演。下赛季联盟开局就要吸引一波流量，而圣诞大战5场对决也正式敲定。北京时间12月26号凌晨1点，尼克斯主场迎战老鹰。凌晨3点30分，雄鹿主场迎战绿军；早晨6点，太阳主场迎战勇士；上午9点，湖人主场对阵篮网；中午11点30分，爵士主动迎战独行侠。这也是老詹连续第15个赛季参加圣诞大战，此前14次圣诞大战，老詹10胜4负，而圣诞大战历史纪录保持者属于科比的16次。说到科比，就不得让我们来说说湖人最近的消息了。此前，根据名记海耶斯报道，湖人尝试增加阵容深度，他们已经试训了3名后卫：小托马斯、柯林斯和麦克詹姆斯。根据消息源透露，小托马斯确实非常希望回到 NBA 打球。当地时间周二上午，小托马斯曾经跟着詹姆斯和威少一起参加训练，而已经33岁的克里森曾在20年尝试复出，并且在快船和湖人之间做出选择，最终他决定暂时不复出。而30岁的麦克詹姆斯上赛季作为哈登的替补表现非常不错，但篮网早早签下米尔斯，麦克詹姆斯只能继续寻找工作。而海耶斯透露，湖人目前有12份保障合同，2份双向合同，还可以再签3人。